在美国西雅图有一个男子，他跑到了公园攀爬篮球框，没想到呢脚踝却是被篮网给缠住，人就这样子吊挂在半空中，成为了当地媒体大肆报道的焦点。从画面上可以看到呢，这个男子上半身没有穿衣服，整个人倒挂在篮筐甩来甩去的，想要挣脱但是就是下不来。警校也在旁边讨论怎么样来帮他，对眼前的景象感到很不可思议。最后消防队员是搬来的梯子，让一个警察上去用了破坏剪剪断拦网之后，那么让他的四肢小心翼翼地将他抬了下来。